本来邵大哥的本意想在李大姐面前多展示一下自己的优点，可是红娘却注意到啊，听闻邵大哥的一番话，李大姐脸上的表情明显就有了些变化。大爷他说跳舞，当时我心里头有点别，因为跳舞的人他要是真就在那个舞厅里泡，那人真就不正经，因为我头一个就不就用这方面离了嘛，是不是啊？所以那就是也心里头也有点儿，不是咱这像舞池的那个，像在上舞厅啊这么跳那跳，那不正人，你知道吧？我们到那儿去看了一看，赶紧出来撤回来，叫我们吃完饭喝完酒，咱们跟这舞厅，咱听说等会儿咱过去看看去。我们三五个几个的进屋一瞅，哎呦，有点胀气的，啥玩意儿？想想你也不去那个烂糟地上，我这个人是比较本分，就是说跳舞啊打麻将啊，你说这些什么我全没有，我的爱好就是收拾屋子带旅旅游啊，就乐意出外的去什么看看风景啊登山，我得干这事儿，还不愿意逛商店。听完邵大哥的解释，李大姐心里唯一的担心也消除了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细心的邵大哥发现了李大姐家摆着的外孙子的照片，该问的问题呀，还是得提前问清楚了才好。